中国造船能力是美国的232倍，美国为何如此炒作呢？从今年7月份开始，在美国的社交媒体上开始传出一张 PPT， 这张 PPT 的题目非常的惊悚，那就叫中美两国海军实力的比较。在这实力比较的结果就是中国的造船工业能力是美国的232倍，也就是说中国造船工业的年产量是2320万吨，而美国不到10万吨，一相比较之下不就是232倍吗？与此同时，这张 PPT 还得出了一个结论，那就是如果这种差距依然保持下去的话，那么到2030年的时候，中国海军将会拥有440艘军舰，而美国海军只拥有230多艘海军的舰只，这对于现在的世界第一的美国海军来说是完全不能容忍的。所以这张 PPT 一经流出，在美国的互联网上就引起了滔天的巨浪，无论是美国的网友还是美国的政客，纷纷炒作中国的威胁已经威胁到美国作为全球第一海军的地位了，美国应该行动起来。那么就在大家质疑这张 PPT 的真实性的时候，到了9月14号的时候，美国军队的发言人终于站了出来，表示这张 PPT 确实是美军放出来的，因为它就是美国海军情报办公室综合中美两国公开的情报和信息所做出的一张 PPT 的展示。结果没有想到，不知因为什么样的原因，这张 PPT 当中涉及到中美两国海军实力比较的这张图片就一下子在美国的互联网上开始流传，引起了轩然大波。这个美军发言人明确的表示，这一方面证明中国造船工业能力确实比较强悍，美国海军要想保持自己的遥遥领先的地位，必须获得来自政府和国会的支持，也就是说你必须赶紧打枪，否则的话第一的位置肯定会被中国拿到手，那个时候美国就危险了，谁让美国是一个海洋国家呢？那么今天我们就对这样一个从7月份再到9月份，美军终于证实中美两国海军巨大的实力的差距，这张图片所背后反映出来的情况做一个简要的分析。我认为到9月14号的时候，美军发言人终于出来证实这张 PPT 就是美国海军情报办公室做的，无疑就是说从7月到9月这2个月的时间，美国通过这一张 PPT 的流传，无疑就是想要在美国社会制造出一种紧张的舆论。然而这种紧张舆论的最核心的一个关键词，那就是中国威胁论。在美国即将编制下半年的财政预算的时候，无论是美国哪一个军种都想从中获得超大的预算。在这种情况之下，美国海军可以说是绞尽脑汁想出了这样的一招，用一个简简单单的 PPT 的制作就能够引起美国国内的关注，进而能够炒作起如果美国海军不奋发图强，那么中国海军将会反超，并且直接对美国海洋大国、海洋强国的地位造成巨大的威胁。可以说美国海军这一个宣传做得非常的到位，也可以说是非常的用心了。那么除此之外，美国海军流传出来的这张 PPT， 无论是它有意流传出来的，还是说无意流失出来的，它也确实反映出它对于中国的高度的关注。这个 PPT 里面所显示的中国造船工业的能力是美国造船工业能力的232倍，这个数据我想应该说是没有多大的差别，无论是100多还是200多，亦或是300多，因为所有的数据都可以通过公开的开源数据和情报当中你去做一个分析。就像美军发言人所说的那样，这个 PPT 上的数据并不是通过一些见不得光的手段所获得的秘密的数据，而是通过开源情报的分析所得出的一个公开的一个结论。只要有心人去做这件事，你们一定能够复盘得到同样的结论。那也就说明美国现在面对日益蓬勃发展的中国造船工业以及中国海军的进步，确实是相当的关注的。那么中国的造船工业到底有没有这样相比较于美国的巨大的优势呢？我认为是有的。为什么呢？仅仅举一个最简单的例子，我们知道特朗普给华为带了一次盐，雷蒙多给华为的手机带了一次盐。那么在这之前，其实美国的总统奥巴马也为中国的一家装备制造公司带了盐，这就是振华重工。振华重工在全球的港口码头设施方面可以说占据了世界上绝大多数的市场份额，影响非常的大。在2013年的时候，美国总统奥巴马就在码头发表了一次演说，
呼吁美国制造业要回归，呼吁美国要重视实体经济。结果没想到，在他的背后的龙门吊上就印着2个明晃晃的汉字，叫振华，以至于美国白宫在这张照片发出来以后，立即把它撤回，然后进行了 PS 的修正，用一面旗帜掩盖了上面振华2个字，以此来显示美国总统拜登呼吁制造业回归的决心。但是不管怎么说，奥巴马为中国的振华重工企业代言已经成为了一个现实。那么从当时美国政府的这种小心翼翼的玻璃心，那就可以看出振华重工所代表的在港口设施领域所具有的领先地位，美国是深深的领教到了。而且从最近的一个新闻当中也可以看出，中国的造船工业可以说是全面开花。无论是在造船工业的皇冠、天然气船的制造上，中国现在已经赶上了韩国，可以说也拿到了相当大的订单。还是说在民用的豪华邮轮的方面，我们在上海现在已经下水的由农产招商局负责运营的豪华邮轮已经开始试水了。这也就说明中国的造船工业现在的能力确实相当的强悍，产能上去了，同时它的全领域的拓展也成为中国造船工业最大的一个特点，可以说这是事无仅有的。所以从近期的这些一系列的新闻当中，我们也确实可以看出，美国海军所做出的公开情报信息的分析，认为中国的造船工业能力是美国的232倍，这个数据还是比较可信的。第二点，如果你真不信，那你就到上海来看一看，到长青岛去看一看中国的造船工业是如何的强悍。那么第二点，这张 PPT 所反映出来的对于中国海军军力急剧增加的这种担忧，也成为现在美国海军挥之不去的一个梦魇。毕竟美国现在之所以能够在全球称王称霸，一方面靠的是美元科技，但是另外一方面靠的不就是美国的军队吗？而美国的军队主要就是美国的海军。通过对于世界主要大洋及其通道的控制，美国海军可以说借助于海洋这样一个高速公路，硬生生的打造成了一个海上强国，使得美国的霸权有了一个非常稳固的基石。那么现在美国海军深深地感受到了中国海军由弱变强的巨大的进步。尤其是近些年来，随着中国造船工业能力的提升，中国海军新造舰只像下饺子似的不断的出现，并且列装到部队。可以说中国海军现在已经从近海走向了南海，并且也要走向深南。这对于现在美国海军独霸全球的格局来说，一定是一个巨大的冲击。但是呢，我们要告诉美国海军不要杞人忧天，中国海军现在的跨越式的发展不过是一种弥补性的发展而已。因为在前10年以前的时候，我们中国海军的实力确实相当的薄弱，根本与中国这样一个大国的地位和身份不相匹配。现在我们借助于中国综合国力的提升，现在我们借助于中国造船工业能力的提高，我们开始大量的装备新型舰只，其实就是对于我们过去装备不足的一种弥补而已。美国一定要以平常心来看待。最后，中国海军的发展必然要走向世界一流海军，也就是说要跟上中国成为世界强国的这个步伐。一个强大的国家必须要有一个强大的国防，而在现代社会，当中国的海外力量、当中国的海外利益不断向外拓展的时候，也必须要有一支移动的军队，要有一支移动的堡垒，能够为我们的海外利益提供强大的保护。而海军自然而然就是当仁不让的第一军种。可以说，今天中国造船工业所展示出来的蓬勃向上的发展势头，以及在这种蓬勃发展势头之下，中国海军大量新型战舰的列装，就是要为我们的强国提供最有力的支持。所以美国海军与其制造中国海军的威胁呢，不如踏踏实实的进行反攻自省。你美国海军用了这么多的军舰，霸占了那么多的海上要道，同时又建立了那么多的海军基地，你所维护的不过就是美国的一家之私而已。而中国海军的发展带来的是什么呢？带来的是海上的丝绸之路，带来的是国与国之间的深度的合作与交往。毕竟中国的海军从来没有像美国海军那样在别的国家的海岸线上耀武扬威。